谢谢你们精彩的表演。太可爱了！哇！大家好，我们是海草帮。海草。今天我们为大家带来的是你好，你妹好。我们的是海草舞。哎呦，
我之前有站过 C 位了嘛，所以我想就是这次让其他想站的人来。我想跳 Mickey， 我想跳。哎，我们跳的不好的都不想跳 Mickey 的。我的想法是不一定说要站 C 或怎么样，因为我来这里从来就没有展示过我自己的风格，然后就是感觉这是我的风。因为我不是这个风格，所以我想尝试一下。我想告诉他说我也能跳舞，我只是想为自己争取一下。来吧，我们俩去练练。我害怕回答这种问题。你就这么放弃了吗？那你来这里的目的是什么？都没有争取过。你就是那个怂包。快快快！他们俩在我心目中真的都是挺好的女孩，没有被太多的人看到，很想让他们去展现。我其实来这个节目之前，我的想法是我永远不会争这个 CV。但是那天淘汰赛的时候，他们讲的话让我觉得为自己争取一下也没有什么丢人的。我争取了，争取到了就争取到，争取不到就算了。至少我争取过了，就还是开心的。从刚才啊，就刚才那一下子看好的话，我觉得小莹跳得挺好的。谢谢。就我看，我是觉得，哎呀，我怕得罪别人。没关系，没有，就看刚刚那一下，其实我觉得小希跳的动作会大一点，气场会更炸一点。因为这一部分就是框架很重要，动作就是越大，然后越干脆越好。从刚才看就是小希，那我们就暂定小希，好吧？好，没事。你跳的也很好。好 ，C 位是张希。对。是你们自己投出来的吗？对。第一次做 C 位，把握住这次机会，因为完全是可以让李子璇再做 C 位的，就是我看来的话。对对对。我是觉得，因为海草那首歌的舞蹈挺中毒的嘛，也可以加一些比较中毒的或者流行的舞步进去。不知道你们知道，这个。这是啥？就是，是最近国外玩的一些舞蹈，我觉得可以加入到海草舞里面。像一颗海草，随风飘扬，有一点特点或那种中毒的感觉。你觉得呢？你不是感觉你们不喜欢的样子？我喜欢。真的吗？这个动作就相当于你们知道这个吧？哦，这是一个性质的，或者是这个这种东西，都是一个性质，就是黑人他们玩的那种东西。这是一个绝招啊，在国外超级火，现在这个真的是最近很流行的一个动作，国内很少有人做这个了。现在好的，哎，我还准备了一段舞蹈，我想给大家看。好啊，好了，雨熙来。最喜欢看高以欣跳舞了。很棒啊，很棒，很有力度。然后就是平时大家看的感觉都是很可爱的一面，而今天呢展现出了另一面。哇，那一博老师，同样一个音乐来一下吧。啊，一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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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freestyle。好帅！
爱